Zoé d'Alain Cadéo. Zhou Jun 有着玛德琳女人一样的屁股，她或许会因此而感到自豪，每天早晨都要踮着脚在镜子前堵着欣赏小鸽子的她，长着一张迷人的脸蛋。她唯一要关心的事情似乎就是如何讨人喜爱。我脑海中的她如同一匹踮着细高跟鞋的小马，在去上班的雨中砰砰跳跳地走在人行道上。他明显古风生吸引了人们浪潮般的目光。